你这根铲子有多重？差不多9斤吧。3公斤左右。哎、欸，呀，我觉得我刚刚看到。好了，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哦，原来你们所谓的梦幻虾猴是刚脱壳的。梦幻虾猴的滋味，在我努力拜托之下，大哥阿萨利的拿出绝活，准备做出最经典的美味虾猴。来到彰化鹿港，除了感受浓浓的怀旧气息，更是不能错过在地老街的各种传统美食。说到鹿港的美食，可是霸霸酱啊，其中最让人惊艳的，我想莫过于是虾猴了。它可是当地大推的鲜味小吃，不过你知道怎么捕捉它吗？在这个季节竟然会出现一种有钱都买不到的梦幻虾猴，小马我二话不说，马上坐上黑龙大哥的铁战车前进啦。大哥，就在这一带哦。对啊，我们现在先找虾猴洞。虾猴洞。对，然后我们再判定说它的密度高不高。这个小小的洞哦。对，我们现在看你小小洞有没有，我们要踩看看有没有冒水出来，有没有？对。啊，有没有？然后我，啊，这不一定是螃蟹吗？然后再就是这个洞口的啦，我们要爬，啊，翻起来看看有没有小洞，这个小小洞，光滑的洞有没有？啊，你看看，有这个轨迹有没有？这里。嗯，对，像穴道有没有？那这一带就很多了。对啊，我们看要，然后现在要做记号起来，看我们今天要抓多大的区域。区域。哎，对。哎、欸，大哥，为什么要叫梦幻虾猴、嗯？它这个是有个季节性，对，季节的。每年差不多，如果是农历的话，就差不多12月至3月。那它价格上面比较贵，有钱买不到、啊。哎呦，有钱买不到就对了。那今天这个区域应该可以吧？看你的运气。而且我觉得不能在那边待太久，因为我的脚越陷越深。你不要乱动啊，踩着不要动就可以。你看，越来越深。那我们开始怎么做呢？我们现在先做记号啊。好，那我们今天要抓多大的区域 ？OK。嗯。好、哦，大哥。嗯。你真的是黄金右臂。你知道这铲子有多重吗？大哥，你等一下。嗯。你这根铲子有多重？差不多9斤吧。3公斤左右。这个呢，少说也2公斤多，对不对？有。我用两只手这样爬，而且它那个泥巴很黏嘛，就已经觉得很吃力了。大哥要一个手臂这样挖、欸，哎，王建民看到王建民看到你可能会怕哦，对不对？你才是真的黄金右臂。黄金右臂耶。对啊，太厉害了。然后我们现在把它围成一个圈就对了。对，围起来，竹体起来，竹体啊，竹体竹起来。嗯。我刚才在挖的时候好像有看到、欸。有，那是浅层的，浅层是公的。哎呦。浅层是公的，母的往里面钻。没有，母的比较深。母的比较深。地下室，公的住一楼，地下室一楼。啊。母的住地下室3楼。那小三呢？小三没有。小三住外面。小三住 B2。好，继续，加油。哎、欸，呀，我觉得我刚刚看到，还是我哎有哎。欸大哥，这是不是？对，哎、欸，丢嘞！果然是彰化虾猴界的第一把交椅，连公母虾猴住哪里都摸得一清二楚。看来今天的丰收是势在必得了。偶量多爱的黄金右臂，加上我的超级努力，捕捉虾猴的水坑，大致是主体完毕。大哥说，刚才呢都只是耗费体力，接下来的挑战更是艰巨。在我们把闸门用的网子架设好之后，接着现身的秘密武器更是让我大吃一惊，不知道 hold 不 hold 得住啊！我要让各位观众看看这个水压有多强。你看这水压有多强？提高一点。各位观众。OK OK。好，再来一个，我们要下，等一下下去。哇，这么深呢！天哪！这里呢，感觉上是用水柱冲刷出一个游泳池，
刚才只是一个池塘，现在把里面的土呢全部冲散掉，那个虾猴呢就会往那边流。哈哈，通通一网打尽啦！在双马达的加压之下，强力水柱冲散了虾猴的住所，不管是公母呢纷纷现形。但是看看这一头的我，也是被震得有点焦头烂额，双手麻痹。反观欧龙多埃，只凭着他黄金右臂就能够轻易的驾驭独臂虾猴王，果真不是浪得虚名。接着呢，就要验收成果啦。大哥说今天的收获不算多，究竟这梦幻的虾猴到底会不会现身呢？紧张了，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虾猴半篮，半篮，大哥，我们这样抓了半篮，应该是量不多，对不对？还好，还好，哎，啊，今天到里面到底有没有梦幻虾猴？你挑看看啊，看你运气好不好？今天应该有吧？看运气，看运气有，量很少，找到了，有吗？有吗？有吗？软绵绵的，哇，这个就是梦幼虾猴，这好像幼虫哦，它的壳是软的，全部刚脱掉而已。刚脱掉的，而且透明的。对，然后它脱壳一天，第二天、第三天颜色都不一样。颜色会变成什么颜色？要淡蓝色。淡蓝色。会有卵吗？也是有卵，它的壳也是很薄薄的，可是它颜色不一样。哦，原来你们所谓的梦幻虾猴是刚脱壳的。软壳的。软壳，软壳啊，对，像螃蟹有软壳蟹，然后呢，虾子也有它脱壳的时候，这个呢，梦幻。就是因为它软壳的时候是口感比较好，口感很好，价钱不一样啊。哦，好奇特哦。软壳的它的量少，然后它的速度很快。这个跟一般的大虾猴差多少？这个有钱买不到。有钱买不到。对啊，你说价钱好不好？真哎，那应该是蛮厉害的，好酷哦。这量很少了，平均的话一天的话，如果你抓30斤的话，挑没有半斤。各位观众，梦幻。虾猴，小马，我手上拿的这有钱买不到梦幻虾猴，真是无比的开心啊！大哥说，平均100只虾猴里才有这么一只软壳虾猴，看看它梦幻的程度，晶莹剔透的软壳下包覆着满满的虾猴卵，呵呵，珍贵的程度可想而知了。你也想知道梦幻虾猴的滋味？在我努力拜托之下，大哥阿萨利的拿出绝活，准备做出最经典的美味虾猴。先买一份是，蛋子哈，不要烘它。哎，啊，我头家你头家，啊，拜托拜托，我头家，我师傅哎，拜托你是头家。梦幻虾猴很薄，因为它已经脱壳了嘛。对，我试试看口感怎么样。这也是用呛的，对，也是用呛的。口感一定不一样。它如同我们去吃烤虾的时候，你把虾头的壳拔掉，吃里面的虾膏，你感觉到每一口都在吃虾膏，因为它没有什么壳的感觉啊，就好像直接是吃到里面的膏啊。我觉得超好吃的啊。应该是讲它卵不是膏哦，膏是公的才讲膏哦，卵对卵。那我可以吃第二只哦。可以，可不可以再多吃第三只？不要这样子嘛。价钱不是很。刚才我有帮你炸了。不然我吃第三次你怎么办？用强的。大哥说，梦幻虾猴处理越简单越好，这样才能够让它纯天然的美妙滋味完全呈现，美味吃在嘴里。而小马我是感激放在心里，这次寻找梦幻虾猴的任务圆满完成。而黑龙大哥呢，展现出拿手绝活的酥炸虾猴，这可是鹿港老街人气第一等的美味小吃。高温快炸之后呢，撒上一点佐料，满满的海洋风，直叫人云止回味。独臂虾猴王的梦幻虾猴果真是无人能敌。民生八方式尽在一小时，要订阅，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